南瓜还有丰富的钙磷等成分，有健胃消食的功效。另外，南瓜还有促进胆汁分泌，加强肠胃蠕动，帮助消化食物。百合还有蛋白质、脂肪、还原糖、淀粉等成分，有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的功效。那么今天蛋壳就来教你一道百合蒸南瓜。将洗净去皮的南瓜切条，再切成块，整齐地摆入盘中，在南瓜上摆上冰糖、百合待用。蒸锅注水烧开，放入南瓜盘，盖上锅盖，大火蒸25分至熟软。揭开锅盖，将南瓜取出，另取一锅倒入糖水，加入水淀粉，搅拌均匀，淋入食用油，调成芡汁。将调好的糖汁浇在南瓜上就可以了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你们也不妨试试这种做法吧。